自北京的朋友，22岁，杜华锦，他要演唱的是哈林哥哥的《老实情歌》，欢迎他。澳洲选秀会中，杜华锦演唱实力就已经受到评审肯定，不过他当时表演的加分题也蛮有可算性的哦。Anyone's the sadness of being a deceiver, crying all my tears out, but still had to smile in front of people. Come on, come on, come on, just keep the steps moving. Doesn't matter who it is, let it be a dream. 谢谢。演唱金曲歌王哈林的《老实情歌》，杜华锦将诠释出不同于原唱的风情哦。下一段，实力派新生自弹自唱的功夫，连小林老师都说好。就是在欣赏，我觉得很好。我想要买一艘船，倒在海上，日子简简单单，什么都不用想，不用管谁的眼光，是你的领带。第二阶段共计10人演唱，5人过关，但在评审眼中，谁才是最具潜力的选手呢？在澳洲复赛演唱英文版舞女的杜华锦，今天要来挑战哈林代表作《老实情歌》。让我们交换真心，不浪费年轻，听着枕边的在低，就像空谷在一场雨里，好想爱上你，爱别了，虽然有一点不确定，好想爱上你，不止 in love， 你 in 了，好不好？杜华锦，非常恭喜你，一个叉叉都没有。哇！来来来，这个啊，过关感言。我好，我现在都在抖。听说他多才多艺啊！哦，虽然已经这样子过关，我们请他表演一下他的加分题，用嘴巴模仿乐器小号啊，这个厉害了，杜华锦，掌声鼓励一下啊！那这样，那我就吹一曲新不了情，对对对。要不吹完一曲，会不会很累？吹个两句，我吹两句，好不好？哒哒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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哒。掌声鼓励！吹小号的专家康康老师，他刚刚这段表演怎么样？好厉害哦！他非常，我觉得他有一点这个艺人的这个，而且他刚刚唱那个《老实情歌》，这是哈林哥的歌，但是他唱是自己的味道，就像那个《新不了情》，你说哎够了的时候，他后面还有一个尾音是把它结束掉的。哦，对，为什么会想练这个口技啊？因为很像啊，您不觉得吗？哦，这个兴趣蛮广泛的啊！我们在这边热烈掌声恭喜他高分过关。给你们1秒3秒2秒1。太高兴，太高兴，太高兴！但是好像还不能高兴得太早，对，还有另外一个，所以希望接下来。
如愿过关的杜华锦并没有忘记即将面对残酷的分组资格赛，他与同样来自澳洲过关的石君丽，到底谁才能够成功晋级呢？